下期再见。卫生间反味漏臭，但是又不清楚哪里漏出来的。通常卫生间反臭的原因有地漏、马桶和浴室柜，这3个地方都有可能。那到底是哪一个反味呢？接下来跟着小鱼的镜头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上门安装让你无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鱼。我们可以用排除法来确定到底是哪个地方反味。第一，检查地漏。我们首先把地漏的盖子给它取开，然后找个袋子给里面装点水。把接好的水放在地漏上，并盖上盖子，让它密封。观察一会儿，如果卫生间反味问题消除，那就可以确定是地漏的问题。我们需要取掉地漏里面的防臭芯，观察防臭芯是否被异物卡住，导致闭合不严。接下来，我们用流水把防臭芯上的异物清理干净。清理干净后，我们把地漏依次安装到位。第二，检查浴室柜。首先拔掉浴室柜的防臭管，然后用保鲜膜或者塑料袋把排水管密封起来，并缠上胶带进行加固密封。观察一会儿，如果卫生间反味消除，那么我们就要清理排水管了。首先我们逆时针拆开防臭管的螺帽，然后再逆时针拆开防臭芯，取出防臭芯。注意这里的小垫片起密封作用，不要弄丢。然后用活水把防臭芯清理干净，然后依次把防臭芯垫圈全部安装到位。最后再检查一下防臭管上的密封垫圈，没有问题后，我们把排水管插进去并压实。那我们刚刚排除了地漏和浴室柜，那就只剩下马桶了。检查马桶一圈的玻璃胶是否有开裂的情况，包括马桶背后也需要检查。其次，我们要检查马桶背后的排气孔是否封住。那如果没有密封，我们需要用玻璃胶进行密封。如果问题依旧没有解决，那就需要请专业的师傅来上门维修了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还想看什么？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